西游记》第58回，二心搅乱大乾坤，一体难修真寂灭。孙悟空听说来了个假猴子，气都不打一处来，立即就跟着沙僧来到了花果山，找那假猴王一决雌雄。两个猴子彼此一看，真真的就跟照镜子一样，一模一样。那既然这样，不用多说，直接开打吧。只见这两人上下翻飞，各出奇招，就是势均力敌，不相上下。而到了最后，两人气喘吁吁地打了个平手出来。既然无法靠自己来解决问题，那就只好找外援来辨别一下了。两个猴子先是飞到珞珈山，找到了观音菩萨。观音看到两个孙悟空，就念起了紧箍咒。可是没想到，两个猴子竟然是同时喊疼，抱头打滚，哀求着停住，别念叨了。接着两个猴子又同时恢复元气，这让观音菩萨也无法辨别。两个猴子又飞到了南天门，来找玉皇大帝替自己做主。玉帝找来了托塔李天王，拿出照妖镜来照一照这两个猴子，看看哪个是妖怪。然而镜子之中依旧是俩猴子，这破照妖镜不会是中病毒了吧？怎么什么都辨别不出来呀？后来呢，两个猴子又来到唐僧面前，让师傅来辨别辨别。唐僧是肉眼凡胎，哪里能断定真假？他只能跟菩萨一样念了一遍紧箍咒。结果呢，这两个猴子又是同时喊疼，同时停下。看来师傅也无法辨别真假。两只猴子就吵吵闹闹的来到了阎王爷那里，让阎王爷给判断判断。阎王爷是地藏王菩萨的办事人员，能力有限，自然无法判断出来。可是地藏王菩萨手下还有一个小野兽，叫做谛听。他趴在地上一听啊，就能把宇宙中所有的信息都收集过来。谛听趴在地上听了一会儿，果然判断出来了谁真谁假。不过这谛听一看呢，就是个老油条，他怕这假猴王大闹地府，所以就没有明说哪个是真哪个是假，而是让他们两个去找如来佛祖做最后的鉴定。如来可是佛教中的最高神，当然能辨别真假了。不光是能辨别真假，还能把道理给咱讲清楚。原来啊，这世界上有混世四猴，皆是能力高强。第一种叫灵明石猴，第二种叫赤尻马猴，第三种叫通臂猿猴，第四种则是六耳猕猴。孙悟空是灵明石猴啊，而假扮孙悟空的正是那六耳猕猴。如来佛祖将这些分析娓娓道来，这假猴王听着听着就胆战心惊，坐不住了，就想要往外逃。然而连孙悟空都逃不出如来佛祖的手掌心，何况你这假猴王呢？如来佛一下子就抓住了六耳猕猴，孙悟空跟上来给他来了重重一棒子，将这六耳猕猴直接打死。假猴王是六耳猕猴，那这六耳猕猴又是如何而来的呢？让我们回头再看一看本回的标题，二心假乱大乾坤。这二心说的就是孙悟空和假孙悟空。当孙悟空让观音菩萨念紧箍咒，自己要离开取经队伍的时候，这二心就已经产生了。孙悟空和假孙悟空互相厮杀，其实就是取经不取经这两种念头在互相争斗。而最后孙悟空打死了假猴王，也是孙悟空坚定了自己取经信念的体现。在前进的道路上，最大的困难有可能就是来源于自己，因为抱定一颗永不放弃的心往往是最难的。那现在假猴王已经被打死了，真猴王和唐僧也是重归于好，前路上又会遇到什么样的奇怪的事情呢？咱们呀，下回分解。